研究员看不到明显的物品，我们会说大把新牛吹波什么呢 ？A. 安 B. 电 C. 早。大把新牛吹波什么嘞？请抢答。哇！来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没事，没事，没事。答案了吗 ？OK，OK。有点太紧张了。没关系，他还有保护期啦。爸爸是眼睛大大的嘛？对，看不到嘛，哈。对。我觉得是昂吧。大把犀牛嘴吗？昂。哦。我也觉得是昂。昂嘛，对不对？不然他为什么要用犀牛？昂。昂。到底对不对呢？抱歉，答错。你们的时候，他们都犀牛，我心里想的不是，我心里想的也是昂，对不对？配安嘛，不然就有可能是他主菜，对，一个主菜就有电早，吹不早，电比较顺口，对，因为早就在那里啊，应该是不会，哎，但是早是不会动的，电会动啊，来，怎么样，电还是早？我觉得 B 是不是电比较顺口？好，我没有，不是，吹不电，吹不电 ，B 吹不电，这个答案对不对？抱歉，答错。因为这一句的原意就是在揶揄人看不到明显的物品，所以说揶揄人你找到你反而看不到，他老公不明显吗？不是，就是老公跟电都是会动，但是早就放在那。可是如果连早都听话，我让你们猜没？对，所以就很扯嘛。而且他相对一个对比，他眼睛又很大，你这么大眼睛的那个还能找不到？那个罩而且就固定在那边，在那你还看不到。是，今天真的哈，两边的台语程度有待商榷。这个都是哪是跟台语程度，我真的不知道这句话，没错。来来，换人抢答。欢迎卡，来男一组。老师，请出题。请问斗瓜呀指的是哪一种动物呢 ？A. 蟋蟀 ，B. 蚯蚓 ，C. 蝌蚪。斗瓜呀到底是什么呢？请抢答。印足哇，斗官呀！他按完，然后才问旁边，哎，什么什么什么？蚯蚓，很多人都这样。蚯蚓，蚯蚓，蚯蚓，官呀官呀，官呀官呀，官呀斗官呀，蚯蚓，蚯蚓，会不会是蟋蟀？怎么算是冠蟋蟀吗？蟋蟀是靠什么？两个字的是吗？我记得是不是这个发音？对，不是这个发音。因为蚯，因为斗转斗转斗拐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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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那个这个名字很少见，所以通常我们南部以前会玩那个蟋蟀，会养蟋蟀。台语我觉得是不会出现在斗拐呀，所以就是剩下 B 跟 C 这种比较少念得到的名词。解释得很好，但是你们的答案是？答案是。B 蚯蚓，蚯蚓，这个答案对不对？抱歉，答错。好，机会来了，来了，来了，可是只是跟我知道的差一个字，因为我小时候我们家也是讲台语，但是我是叫他斗斗龟呀，斗斗龟，对，然后是蝌蚪。哦，小时候我们家是说那是斗斗龟呀，可是通常就会。好少一个斗，但是它是一样的东西。蝌蚪就抖抖抖抖抖关呀。对，我小时候都是说是抖抖关呀，抖抖关呀。我们家少了一个蝌蚪，应该是蝌蚪吧？恭喜答对。蝌蚪就叫关呀，蟋蟀是抖。豆糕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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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知道有一些海产店什么有那种蓟豆糕，豆糕，就炸蟋蟀，蓟豆糕，那蚯蚓，然后蚯蚓，豆坤呐，豆坤呐，蚯蚓跟蝌蚪很像，那豆豆啊，豆豆是豆坤呐，豆坤呐，哦，所以答案是 C 啦，恭喜天龙小少女队，你先喽，好，来换人抢答，好，我，对，要交对一位，哎。加油啦！这一组都很强，好，加油啦！对，好，老师出一题简单的。掏班仓 gay 后昂是指女生在哪一个节日去偷葱就会嫁到好老公呢？哦，有这个意思。A. 元宵节 ，B. 七夕 ，C. 中秋节。对啊，你被掏班仓啊，现在也是要挑日子的哦。到底是哪一天呢？请抢答。抢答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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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抢答
选一个好了，因为我觉得七夕是很浪漫的。七夕太简单了，因为七夕就是跟情侣有关，先拿掉。中秋是嫦娥奔月，对，好像一过完年就搬仓，祈祷今年可以后安，然后又好像蛮有道理。元宵过完就要开始正常上班了嘛？哦，对啊，就整个过年就结束了，过年就结束了。对，所以你的答案是 A 元宵节。元宵节这个答案对不对？恭喜答对。以前传统的社会女性呢，平常没有机会出去。哦。那元宵节的时候，我可以说我要去看灯会啊。然后在灯会的时候，在路上走，趁机物色对象。哦。跟人家这边联谊。所以以前的人就是在元宵节偷情，就是。对。看对象。偷冲。对。偷冲。所以如果是未婚的女生，你元宵夜的时候去菜园啊、桃班场，你得 get 喝啊。哦。那其实就是一种趁这个节日热闹，出去做一些比较不一样的事情。懂懂懂。哦，阿公。恭喜天龙小少女队！加油！快一点啊！好，先抢！老师，请出题。阿萨布鲁形容人或事物粗俗，请问这在日文中是什么意思呢 ？A. 早上去洗澡。B. 不关门洗澡。C. 多人一起洗澡。哎，你们给底下阿萨布鲁是什么意思呢？请抢答。哎呦，理解。我老公常带我去日本，常常带我去洗澡。这个 A、B、C 三个选项听起来都蛮开心的。有不关门，还是跟别人一起洗？因为我听过我老公讲过。A 早上去洗澡。早上去洗澡叫做阿萨布鲁，这个答案对不对？恭喜答对。其实是日语啊，然后就是招风雨啊，招风就白天洗澡的意思。然后后来就是衍生台湾人去指责人家早上洗澡，就是说洗澡应该是晚上回家的时候洗，就你早上洗就跟别人不一样啊。有来引申说你是不是在做一些比较特种行业，你晚上在上班，早上才洗澡。对，阿萨布鲁。好，恭喜南霸天终于破蛋了。要加油啦！好，老师，请出题。脑袋是指人脑袋不灵光的意思，请问这个用法源自于谁呢 ？A. 葡萄牙人 ，B. 台湾原住民 ，C. 客家人。脑袋到底是由谁传进来的呢？请抢答。哎，洛丽塔，先抢一波再说。嗯哼。原住民有这么多，原住民有这么多组哦。我还在想会不会是葡萄牙人？哦，对啊。但我觉得有可能是 B 耶，因为我真的吗？就亲戚他们那边有原住民，他们都讲帕达帕带，真的假的？哦，那我觉得因为以为刚刚他脑洞，刚刚都背对一些答案，不然就相信你。对他脑洞蛮厉害的，真的吗？那我们的答案就是 B 原好的下一步 ，B 台湾原住。名这个答案对不对？恭喜答对！不要把一些侥幸的心态表现出来。我真的不会对，没有自信说对，我真的不知道，因为袍带就是原住民话的死音是一样的，像阿美族啊、格马兰族呢的死都叫帕泰，所以帕泰就讨个派气这样。哦，哎，答对三题啦，3-1，恭喜我们天龙小少女队获胜。